上面，你看这边有什么？长颈鹿对不对？上面有什么？长颈鹿，对，长颈鹿啊。哦，你看这边都是化石，化石。哦，熊熊，看熊熊，熊熊。哎，不可以摸哦，你说不可以摸哦。你看那边还有斑马，对不对？还有鹿，对，还有鹿，对，还有鹿。小羊，小羊对不对？你看上面，弟弟，你看上面。羚羊，羚羊有没有？哎，羚羊，你看，这是羚羊，羊羊，对不对？这边羊羊。不可以摸哦，弟弟不可以摸哦。哎，羚羊，剑羚，这叫剑羚。你看这边还有熊熊，熊熊有没有？你看那个白色的孔雀，白色的孔雀有没有？白色的孔雀。斑马，你看斑马，斑马。你看还有眼睫毛咦。还有这什么？这么大只是什么？野牛，这只是野牛。野牛，还有呢？不可以摸哦。鹤鸵，你看上面，宝宝，你看上面，好多动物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我们慢慢走上去看，好不好？走上去看，小心哦。这边2楼是酒吧，多久哦？那边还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漂亮哦，好壮观哦！你看，你看，你跟大家的动物拜拜，拜拜，嘿，拜拜啊，拜拜，跟斑马拜拜，拜拜，好，你跟长颈鹿拜拜，拜拜，好，跟羊羊拜拜，拜拜，好了哈，我们准备要出去了哈。